就取决于他会将他的时间放在哪里。我愿意用我的时间去做你的咖啡师，每朝为你冲咖啡，会做你的厨师，在你肚饿的时候帮你煮早餐、午餐、晚餐。以上所做的一切都是我自愿愿意去做的，因为我想给一个温暖幸福的家里。这个也是你一直以来小小的梦想。Shout from the city gates, hear heaven bless this day, and let all the elders say that this love was worth the wait. 最後我想多謝你，同埋多謝佢。我想多謝你哋，俾咗呢個 family 我，俾咗 B fam 我，令到我可以好開心咁過每一日。好多谢你相信我，选择我，同你一起走过余下的人生。我罗海恩愿意你姚振峰为我合法丈夫。我愿意将我的人生给你一半，所以相对地都整日将你余下的人生的一半，包括你的喜怒哀乐，都给我去帮你去分担。罗海恩，我愿以你为妻。